上帝本德孙甲北甲天天上帝联合开工，由泸州保佑宫、双元茶行、永生国际一同庆献岳飞乐团公告白图编造。岳飞乐团全体认定共对性家族前行三敬拜礼，以祈求风调雨顺、五谷丰登、万物强调。这祈求感谢福佑众生合吉平安、财源广进。阮祈求家中福寿安康、合家平安、万事如意、愿愿理想。